为强化西南诸岛防卫能力，日本内阁议会正式拍板，将在冲绳石垣岛新设陆上自卫队石垣驻屯地。目前相关车辆已陆续驶入，预计最快16日就会正式进驻。综合日本媒体报道，石垣岛除了预定部署约570名自卫队队员，还将部署反舰与防空飞弹，明显是将中国视为假想敌。最主要目的是抑制中共的水面界向东边太平洋方向的扩张。第二个当然就是在必要的时候就会协助美军跟台湾进行防卫台湾的这个任务。它的12式的反舰飞弹至少在400公里的这射程范围之内，可以抵消中共水面舰的优势。那防空飞弹的话也是让中共的这个就是东部战区的空军想要突穿第一岛链的时候，可以抵消掉它这一种攻击。第二个就是可以用更低的成本协助日本的海上自卫队跟美军的第七舰队在这个宫古海峡顶住中共的攻势。从整个第一岛链，也就是印太区域的总体安全来看，这是美国在北边的前行的一个防守之一。那第二个前行就是在菲律宾的部分，菲律宾也给美国就是同意就是新增驻军的基地。所以我们从宏观的角度就是在台湾的南北两侧有两个前行的防卫的态势。日本剑指中国动作一波接一波。日前防卫大臣滨田敬一证实，为了加强日本自卫队续战能力，规划十年内在日本全国新建约130座弹药库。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则指出，新建弹药库将提高自卫队的各阻力和应对能力。事实上，早在去年九月，滨田敬一在接受日经新闻采访时就曾经表明，为应对台湾海峡可能爆发的危机，日本需要加强在冲绳西南诸岛燃料与弹药的存放设施。它整个弹药库跟装备的部署从北边向南边转移过来，因为在冷战的时候是应对当时的苏联对日本北海道的威胁，那现在中共的威胁已经是清楚而且已经越来越立即了，所以日本就加停脚步，重新改变配置方向，向它西南边增加防卫的力量。它的这个弹药库会有总共130座左右，这样子的数量配置，当然第一个是提高它的库存量，一旦战争爆发的时候，可以有更及时的补给可以使用。第二个是分散它这个目标，因为中国的这个弹道飞弹的确数量在增多，所以就分散这个目标，避免受到中国这弹道飞弹太多的威胁。面对中国不断加强对台湾以及邻国的武力威胁，再加上朝鲜不断炫耀核武能力，让日本下定决心做出重大防御转变。去年12月，日本政府不仅修改了国家安全保障战略三文件，更将军费预算一口气提高到 GDP 的 2%。 日本对于防卫政策第一次讨论是在1956年的时候，未来方向是要走专守防卫还是说敌基地攻击，有了很多讨论，最后当时的鸠山内阁采取一致的见解，就是专守防卫。67年之后到2023年，现在应该确定是会走向敌基地攻击，也就是我们说的源头打击。第一个是北韩的这个飞弹的能力增加，第二个是中国的威胁的增加。在这种情况下，以往的这专守防卫，也就是只能在自己的院子里面对抗这个小偷的这个概念，现在就变成说要去打狼穴。当小偷要来攻击的时候，而且确定采取攻击行为，那么就主张有权利对贼窝也进行反击。除了防卫政策出现重大转变，日本也积极参与各项军事战略联盟，近日更与南韩破冰，联手应对中国威胁。美国驻日大使伊曼纽巴后接受 CNN 访问时特别点名岸田文雄，协助美国在印太及跨大西洋地区组成抗中阵线。日本本来就是比较采取跟美国一致的立场，扮演的角色就如同在东北亚这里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安定的基石。抗中联盟最大的帮忙者就是北京自己，因为北京展现出这种侵略态度，团结了其他国家一起倒向美国，包含指标性的南韩。南韩本来是对于中国抱有善意，可是近年来特别是尹锡悦政府认清了中共无法和平的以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尹锡悦竟然打破跟日本的这个僵局，让日韩重新可能恢复固定的这个元首会谈，
还有就是相关安保的这个交流。日前中国外交部长秦刚在两会外长记者会上指责日本不应参与遏制中国的新冷战，不过美驻日大使伊曼纽则回应，军事联盟或军事演习并非要遏制中国，而是要阻止中国更多的侵略性举动。伊曼纽最后更表示，有鉴于北京对邻国的诸多挑衅，中国不应对华府与亚洲盟邦加强军事关系感到太过意外。记者黄信雅采访报道。